林荣安首先带您来关心的是，今天是元旦假期，不过民进党候选人蔡英文可是马不停蹄哦，早上跑去升旗，接下来就展开全台大辅选，在今天晚上又连跑了台南跟高雄2拖，但是呢，一开口没讲几句话就开始酷扫了，笑说自己是不是操太凶了，喉咙都没有好好休息。虽然喉咙不舒服，但是攻击马政府的炮火却依然相当猛烈。下一，民进党总统候选人蔡英文到高雄造势，超过3万名支持者到场目睹风采，抢着和小英握手，现场挤得水泄不通，还得靠水户和其他立委候选人前后护驾帮忙开道。小英旋风气势实在惊人。是嘞，我今日甲讲几落场啊。 不过一上台没讲几句话就开始咳嗽，怕群众担心。小英笑说，一天连赶好几场造势，像是在台南补选一结束就直奔高雄，时间仅相隔半小时，喉咙都没好好休息。不过炮轰对手的火力越来越强，连情治单位也都卷进去。听讲有28个人咧监控蔡英文，安尼你会惊袂？你会惊袂？那是一个总统候选人都被这样监控，啊，一般的人怎么办？ 在高雄提自己遭到情治单位监控，痛批马政府开民主倒车；而在台南直指中央弃地方不顾。大台南市安尼合并升格，咱即嘛是直辖市，啊毋过咱的预算无较多，啊咱嘛感觉讲咱无一个实质升格。 高雄、台南造势晚会辅选团队倾巢而出，重量级人物包括高雄市长陈菊、台南市长赖清德和2位前行政院长谢长廷、游锡堃都现身站台，结合小英热潮，希望为党内选情加分。3立新闻南部综合。